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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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无上甚深微妙法。无上甚深微妙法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。我今见闻得受持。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天台宗入门，各位比丘，各位比丘尼，各位沙弥、沙弥尼，各位居士，大家早安。阿弥陀佛，请放掌。那么所谓的，我们上一堂课啊，讲到这个遮罩的事情，这个遮跟罩其实定义一下很容易啊。所谓遮，就是遮止，就是说。说它是有，但是又遮掉它了，又说它其实不是，这叫做遮。我们说因缘所说法，我说即是空。那因缘法应该是有的，即是空，就用空来把那个有因缘法遮掉了。这就是这意思，这就叫遮的意思，遮的意思就是这样。那么戒律上也讲遮，但不讲罩，他讲遮是指的不可的意思。禁止的意思，这样懂意思吗？所以遮在天台跟禁在戒律的用法上是不同的。在这里的用法，遮是指它有，但是我不说它没有，可是呢，我却又什么？我却又断除它的本来意。那么比如说，我说如来即非如来，是名如来。我说如来即非如来，那就是遮，那就是遮。这样懂意思吧？那就遮的意思了。那么呢，是名如来有力，有遮有力，这遮的意思就是遮止的意思。所以说所造之境即遮，是说我有一个境在那，能被我所造，所造之境。但即遮，就是那个境其实也不真实，也 不是有相的，所以即遮。可是虽然遮，遮而即造，我还是什么？我还是能够用我的三观来照那个镜，你急照，遮又拿开，你要这遮字是遮是一张纸把它遮住，那遮怎么还拿开又能照？遮而急照，很怪，到底是拿开还是不拿开呢？他说照即非照，遮即非遮，只真的意思是这样。你说它是遮嘛，它其实是照；你说它是照嘛，其实它又不可得的，所以又是遮。这为什么就讲遮呢？一般来讲，我们讲照是什么意思？来，我们这样讲，你靠近一点，你可以再靠近一点，看看我，看看我啊，你看到没有？哦，看到了，再看到了，这就叫照，是不是？但是其实你看到不真实看到，这就是遮。为什么看到不真实看到？你看到是你心中的人吗？是你心中的样子吗？所以说，你有没有看到这个动作？有。可是那个看到那个动作的当下，其实不真实，是你认知当中的看到，这就是遮。他讲遮的意涵在这里，这样听得懂吗？略略听得懂哦，不要解释的越多越描越黑啊，也不好。那么你们就去感受看看就好了，是吧？就是说遮而即照是这样。现在讲能照之观，能照的是观吗？所照的是境吗？能照的观，能照之观即遮，那什么意思啊？那什么意思啊？前面已经讲了嘛，即一心三观皆不可得嘛，常自无缘，即一心三观皆不可得。能照的心是要对境来照的，现在境界不可得，现在境界不可得，那请问智还能照的智慧可得吗？当然也不可得。所以说能照之观即遮，所以不是真正你这么的观的，哪里有观呢？所以说这到底是什么观呢？所以能观又不真有感觉能观，那不能观好像又能清楚明白，这样才对的。所以说照遮即是照，先遮遮又照，能观之智，能照之观呢之观呢即遮，那么遮亦即是照。所以终日双遮，终日境界能照之境跟所照之境跟能观能照之观，
都遮，但是终日也双照，照即是遮，即是照，都是遮，遮即是照，所以说终日也双照。那既然这样，这双遮终日双遮双照啊，悉檀假立，就佛陀在他的正见当中呢，在他的如实如来观当中呢，是什么？是看到没有可观的，所以是双遮。没有能观，没有所观，所以双遮。可是呢，他也有能如能怎么样？也其实当下就能观，就有所观，所以他当下就双照。因为能够双遮双照，所以佛陀就怎么样？对一切众生呢，安立种种的教法出来，安立种种的教法的假名出来。比如说，你有做，你呢是世俗人。不听佛法，但就愿意听世间的道德法、善法。那我讲世间道德善法，你就听得懂。我就讲，其实我看你是佛，我看你想听的也不是这个，但是呢，现在你能听这个，如幻的能听这个，我也如幻的讲这个，那就是世界悉檀喽，讲世间人的生死意喽，听得很欢喜。那么接着呢，你一欢喜了之后，我又看你呢，渐渐的喜欢学做好人，学做修道人。你要问我怎么三皈依，怎么受五戒，我就跟你讲，如幻的讲，其实三皈五戒无非让你成佛，但是也如幻的跟你讲，我在讲什么？讲对自己，讲那个为人悉檀，你喜欢，你现在需要的三皈五戒。这一讲了之后啊，你就什么样？生善意，产生善法心就增强。其实我哪里是要让你生善呢？我是要让你就近成佛。好了，那么就最后你就生善。可是万一你的习气还是很重，还是会造恶，还是会起颠倒。哦，那就在这个时候呢，我就怎么样？我就想对治悉檀，对治你的贪、你的嗔，是吧？让你有怎么样？断恶灭恶意，断恶意，断恶。欢喜喽，断恶了。最后呢，你能断恶生善，那你欢喜修道，那么你应该要趋入第一地。我就讲第一地悉檀，所以讲第一地哪有什么第一地呢？当下就是你这一念心如如佛嘛，你观心即是成佛，成佛也不名为成佛，心佛众生三无差别，无所成无所不成，这才真正的目的，这叫什么究竟意。所以这都是对一切众生空拳舞，这双手舞空拳呢，诓小儿用的。讲佛法都是骗小孩用的，所以叫假立，骗人用的，假立，大家意思不？啊，是这样，这悉檀假立，所以如此啊。倒过来说。所以悉檀假立要如此，所以要如此假立悉檀，都可以这么讲，可以这么讲，所以如此。那么下面就回到我们修行那来了，自行推寻是了然明极。真的要明极了，连法都不可得，你还要求什么东西啊？啊，为什么了然清晰明白为之了然？为什么明暗合为之明？为什么急心不动摇？心不动摇，当下是什么？即慧即定，智慧朗然明白，原来一切法不可得，一切不可得，心就不动摇，不动摇，不起灭，不起灭，为之急。是心中与心暗合为之明，所以了然明白心与心合而什么样？而一无所求，其然不动。这是了然明极。这样推寻，你自然会了然明极。哎呀，这是人家说老僧坐禅一炷香，金山也异化，就是这样来。那么三心未了啊，这贪嗔痴三心，
未了是什么样？是什么样？滴水难消啊！五官若明，怎么样？精益化。这个五官呢、啊，是指的那个哪五官？一则济公多少那个官啊，就跟这个无关了。但是我倒是觉得啊，要在深山里头啊，自行推寻，乃至一刹那修入了然明极。我跟你讲，信道的信息吼，你都食下落吞下了，化去啊，你知道？这当下六度具足，三句境界，三句境界当下圆成，这就是端坐念实相，这能够断除一切恶，能够忏一切罪，成就一切法。所以在深山里修，修这个，你不要再修其他了。修这个那就成就。那我们常常不能，所以要去盖个佛堂，盖个禅堂，盖个斋堂，没办法。哎，真大修的人就树下就开始修了，来不及了，太好了，一切了然明极，他干嘛盖房子？咱无才调，对不？是不是安尼啊？咱无才调，所以要去起起，我懂。那么呢，这是什么？了然明极。闲处摄心、啊、是其在之矣。所以大乘修行坐禅的时阵，摄心就是修这個。伊该讲假名啊，对不？是不是安尼？那会讲大乘唔知要安怎修？我凊彩写两字啊，你就知影安怎修啊？是不是安尼？更何况写几部这大本，对不？所以简单修就这样修嘛。就是从哪里开始休息？从最前面开始。从最前面那个即见一念无相那里修起，那是一念在哪里？就修一心三观，一念三千，这里开始观入，是吧？所以大乘是有得修啊，怎么没得修呢？嘿，怪了，是吧？平平要修，拢是动作啊，你念不修大乘，对吧？好，在此，现在接着又云呢，又云是另外一个角度来说他的，是吧？另外一个角度来说的。他说：“一空一切空，一假一切假，一中一切中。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因为一念即是三千，那三不错，一心即是三观，三观不前不后，所以空观即是中观，中观即是假观，假观即是空观，它当然是同时在一起的嘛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所以说一空一切空，一假一切假，一中一切中，三而一，一而三，不是三合一哈，三合一已经过了啊，现在是三而一。”啊，听得清楚，而不是和啊，是而一，三而一啊。说有三观是说分开说是说三观，其实它是一个的，它是一念心起观，就是起实相观。那么是一而三，为什么一而三？虽然有一心实相观，但是的不坏空假中三谛宛然，三观宛三观清楚，三谛宛然，三观分别，那三谛宛然，那这样讲才对。三观还是分别的。你用空见就看，就好像你有一颗眼睛，你有一个眼睛，不，你有一对眼睛。可是你拿太阳眼镜看，哦，我靠，昂昂。你拿这个近视眼来看，哦，我靠，根根。你拿望远镜来看，哦，真远。实在境界有变无？有变无？无变，你看的你目睭有变无？无变，不过是你用的动作无同啊，对吧？你用的目镜无同，迄目镜就是观，哪个意思？哪个意思？这样知道意思吧？所以境界没变，心也没变。那么说起来话的话，眼睛拿开来就是眼睛看都一样，所以说其实是一三而一的。可是三而一，那个一个眼睛用不同的眼镜来看，哎，会看出。同样一个境界的三个内涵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呢？我靠，境界同款吗？太阳目镜去看红红，近视目镜去看清清，望远镜去看远远，哪呢？境界无变啊，心也无变啊，但是你用的目镜无同，所以一而三。同样一个心，同样一个眼，用不同的观境，有不同的眼镜去看它，看出不一样的感觉出来，所以一而三。啊，听有无？讲这话真甜。那么呢，心、佛、众生四三无差别，为什么？
因为一切心跟佛，一切佛跟众生都是由心去的。那么心，我用一念三，这个一心三观去观它，都是空假中而已。所以一空一切空，一假一切假，一中一切中。那这样的话，一佛一切佛，一众生一切皆众生。所以心佛一心也一切都是心，所以心佛众生就三无差别咯，是互具互色而不相混乱。心中有佛，佛中有心，那么佛中有众生，众生中也有 也有佛，所以叫互具互色，三者是互具互色，不分分离。这个就是妙法一名实相，所以妙法莲华经，这就是妙法。心佛众生三无差别，所以妙法就是心妙、众生妙、佛妙，懂意思吧？这就是实相，这个妙法就是实相。所以《妙法莲华经》为什么九旬谈妙？刚才刚讲一个妙理，就是讲这个，这样知道了吧？好，弟弟听啊。那么呢，关于空假中三观，还有一个简单的说辞。静为妙假，观为空，静观双王即是中，这个王照何曾有先后，是一心融觉了无中。这个好，跟前面讲还是有点不同。静为妙假，观为空，那好像是说观才是空的，静是境界在那里，就是妙假的。这个其实这是有问题的，这个说法是有问题的。其实观当中就有观妙假，就有观空，这你要知道，但并不是说镜是妙假而已。你把镜放到远的来看，镜是假的，那么观是空的，这样错了。是镜当下是空假中三谛，真俗中三谛；观当下是什么？真空假中三观。你观就能够起三观，不是观是空，镜是假，不是这样子。这样懂意思吗？但是这为什么这么说呢？这是让你初修学的人容易入。这也是天台人的记子，但是是后代及后代的，我不说谁。所以说这个啊，你要是天台的根本见没抓住啊，你后代的天台学者你都被他转。因为呢，这天台道理很深炫，深远嘛。不是讲大家讲我个学天台，我讲就对啊，不是安尼。所以你要注意，唔能够转啊。这个基本心是方便用的，不是真实的。不是真正天台的道理，圆满，你也是天台的道理，不圆满。静是妙假，那难道观不妙假吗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所以静观都是妙，都是假的，也都是中道义，也都是空的。所以观为空，其实观就是静，静即是观，静观不二。所以妙假不一定是静，空也不一定是观。不只是观，它都有互动存在啊。静为妙假，观为空，这是就简单的这么说的啊。这个还是看起来像是什么？像是通教的概念啊。那么静光双望即是中，这里头就用到原教义了。前面一句还在。还在通教，那通直接是接到宗去了，就是接到原教去。静观双忘即是宗啊，这个双忘不是说忘记了，是双亡的意思，是双亡的意思。那这亡就亡，为什么讲忘？为什么讲忘？因为这是就心修的时候的一个描述来说的。哎，我们常常执着说有观有静。现在我们已经不执着它了，我们说它是妄，懂吗？说它是妄，本来有这么执着，现在没有执着了，谓之为妄，还挺有意思吧？咱古早祖师讲的天台公的这个妄字啊，是这个意思，不是讲是又不记哦，做妄啊，不是真的忘记了叫做妄。所以本来这么执着，现在已经自然不执着了，谓之为妄。静观双妄即是中。为什么双妄？镜不见了，观也不见了。镜当中就有观，观当中就有镜，镜即是观，观即是镜，二而一，一而二，这个就叫做妄。那这就是中。
换句话说，净呢有真俗中真俗二净，观呢有空假二观，那么净观双望，空假二观也不可得，真俗二谛也不可得，这就是中。所以要得到这个望，你问我什么叫做中，什么叫中谛？中谛很难讲，净观双望即是中谛，我讲不出一个谛的样子来。它是修得的，它不是讲得出来的，讲得出来就叫做有所得了，是这样。所以净观双望即是中。那么你能望望什么？望照合成有先后。刚刚不是观就是照嘛？那么净是所照嘛？啊，所照即遮，所以净遮而即照，所以遮照同时。那么观呢？能观之能照之观，即遮，遮而常照，所以遮照也同时。所以说望照照就是所谓的能照的心跟所照的净，同时。望照就是遮了，所以遮照也同时，所以说遮照同时，能观所观也同时，所以望照合成有先后，净跟观乃至于一清洗三观，三观也不前后，这个合成有先后，一切都不先后，当下具足。这当下一具足，是一心融觉了无中，当下入究竟实相，一心融觉，融觉融合了，融合而找不到终极的，所以三观融合找不到终极的。那么呢，净观两能观之心所造之净也融合，也分不清楚彼此了。那么三谛也就这样融合，这样融觉了之后，一心融觉，只剩下一心当中，由一心来融觉，因此只剩下这一心，而一心也了不可得，也即是法界之心。所以连心也不可得，所以了无中了。这样子，这就叫什么？这就叫了然明极，爽快吧？修到这里来，爽快吧？啊，爽快吧？什么阿罗汉果都丢到一边去了，什么佛果也丢到一边去了，是不是啊？泯然不可说，到这种程度啊！随缘放旷，不坏依理之诸。这是哪里的文句啊？啊，三时下念嘛，恁做我袂记啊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对不？是不是这样？依理之诸啊，咱本来性具的功德都现了。这样刚刚叫做修，修德一显，性德就显。修德成就，性德即显，一理之珠就显露出来，光灼灼，照天照地。此即这样子，一心融觉了无中。所以刚开始净为妙假，观为空啊。我们说它是通教啊，也无法，因为通可皆圆嘛，是吧？但它确实是有通教的意涵，有点通教意涵，因为净为妙假哈。如果不谈妙智的话，净为假，观为空，这就是一点。你不是说这个通教只有空观吗？对啊，空观啊，观为空啊，只谈空啊。那净为妙假，它就是用空观把境界观破嘛，观破。但是净为妙假，这照说是叫妙假观。净为妙假观，那么观又观又空嘛，那么净为妙假观，也就是依于空观。是这样讲才入了什么圆别二教义，是这样子。他现在要把净跟观分开来谈，这就是有点通教的意涵在那里。不过这里我们假用而已，所以这个句子这其实蛮好的，其实蛮好的。那么呢，我们又重新讲解了一遍这个啊，讲你看重复讲一遍呢，我够辛劳了吧？那么讲这个意思呢，就让各位在这方面能够再深入。那么以下就有一个补一个附入在那里，就是一念即三指三观三谛的表解。一念即三指三观三谛的表解。那么这个呢，
这个什么一念为什么是三指三观，又是三谛呢？一念你看就三指又三观，有没有？我们在论文的附注里头曾经看过说，一心三观其实就是一心三指三观，有没有？就这意思，一念一念就一心嘛。这个就三指三观，一念为什么三指？为什么又三观又是什么三谛？三观是能观的，三谛是所观的。哎，怪了，这是能观跟所观是同一个同一念当中成就。这个其实就是什么？就是将心性跟空性合在一起讲。天台最强就在这里。般若谈空性，不谈心性。那么呢，唯识谈心性，不谈空性。啊，唯识谈性相嘛，是不是这样？谈相中嘛，相其实是由心出的嘛，他讲唯心嘛。谈心，他不谈性。那么呢？那么呢？这个唯识那个般若谈性不谈心。那么天台心性一起谈，一起谈。所以说天台就能综合一切了，就能综合一切。所以有那个偶义大师说要把这个天台的性中跟唯识的相中合流啊，说我是采取觉得不需要的立场。我觉得没什么合不合流，因为天台已经具足了嘛，已经具足了。天台就是将心跟相跟境界完全合一，是不是三谛圆融的嘛？谛就是相貌嘛，就是外相嘛。只是说他没有用那个唯识这样而已。那如果真的要天台人要学这个，也不是帮助你修心观心而已，那个不算是教理上不足。所以说偶义大师如果是指着说修行上合流能够帮助修行的话，我同意。但是如果说教理有不足要来互相明发的话，我觉得不必要，是不必要。因为如来祖师也没有这样做，天台的祖师一向也没这么做，他们也不必再谈唯识。唯识可以理解，不是不可以理解，但是不需要再汇合，不需要。唯一在这里，一念心能够统合能观的心跟所观的境，那境相已经完全统合，心也统合了，外在的相也统合了，那就是性相也组合。所以他谈心跟性的整合，性就是指宇宙之间存在的真理，心是指你正凡夫能动作的心，这凡夫能动作的心也跟宇在外在存在的真理是冥合的，那还有什么东西还要再组合？没有了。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唯识也不过是谈这个东西而已啊！他谈什么？他谈心性的作用，最后汇入到什么？汇入到心性的最后的成佛的根源。这其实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天台家讲的实相啊！所以这里我是觉得，我们还是按照最正统的天台学一路下去，这样就可以。好，那么我们就看到一境有三谛这个道理。注意啊，只要讲到境，就是被我所观察的位置境，懂吗？记得。那么一境既然有三谛，为什么三谛是我看到它有真实的三种谛？也可以说，它这个境界不必你去观察，它自己就存在三种真理，这样懂吗？这样懂意思吧？那么三种真理啊，真谛中论纪云，什么因缘所说法所生法，我说即是空，这就是真谛。那么什么是一境的俗谛呢？意为是假名，这就是俗谛，它是有假名的，立个假名。立个假名，是不是就是没有这个东西啊？不然叫什么假？所谓假名，就真实有这个东西，就是假名啊。因为真实其实是不真实，你知道？你一直执着嘛，执着它会实有，你才会有个真实的东西，所以要假名。那再来中谛，亦是中道义，这就是中道。但是没讲到中谛怎么来哈，他讲也是中道义，所以。一境当中，因缘所生法就境嘛。一境当中，我说即是空，就是真谛。我亦名为假名，亦为是假名。
是什么？是熟地。因缘所生法就是意为是假名嘛，就熟地。那么因缘所生法意是中道意，就是中地。意是中道，所以如果没有空、没有假、没有中道这三者的分别，那么中论记何必这么说呢？所以有人一直在争论说有没有需要三地，那还要需要争论吗？这是祖师立的，这是龙树祖师立的，这还要需要争论吗？现代人这是怪异啊，没事找事。那么你已经不是事了，你还把它当作事，那还拿来讨论写论文。那后代的出家人还憨憨的不知道，那些世俗学者无事找事弄出来的讨论说，哎，三弟要呢还是二弟好呢？三弟不加不好啊，二弟比较不好啊。讨论那个，你也去跟人家听啊、写啊，讨论那个东西，这是浪费生命，是吧？我这去开会，还有人提出这种概念啊，遗憾之甚，出家人，我们不必去管他，他就是有三弟的需要嘛。他的解释角度方法不同，当然要立三谛咯。旁边有一个，他说是性德也，如如理，本觉理。看到最旁边有个框框，有没有？有看到？哎呀，这个是不得了的。原来性德是这个。我们常常讲性德、修德，我们总以为同一个角度去看，其实不是。性德是就境来说，当然境最后会变成是心呢、啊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所以性德即是内聚，内聚的性德。那性德本来是谈境界耶，大哥，性德本来谈境界，境界外在的境界，本来是谈那个。这性德，这也是如如理。为什么叫如如理？如，第一个如是如是，第二个如是什么呢？是真实。是真如，如是这个真如的理，可以这么讲。那么叫本觉理，大圣起信论讲的，以始觉，以始觉觉本觉，是吧？本觉理，本觉理本来就在，只是你不知道而已。本觉理，本觉理，啊。就不用多解释了，他下面就释义了，啊，很好啊，你看，哎，有释义耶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念一下吧。一切。好。阿弥巴兰巴，上一堂课的开宗明义就跟你讲的，观即见一念什么什么，妈很害我，即见一念什么无相，对嘛？啊，这都是叫做这都是阿弥啊嘛，一念无相，这更深了嘛。那现在你看，一切色心一正二报，还有染净诸法，这染净诸法都是从心中起的，对不对？色也好，心也好，也是从心起的，所以他讲的前面那句话讲的更彻底。现在是说包含一切的色法，清楚了吧？心法也清楚吧？是吧？我不是说那个什么那个父亲得脑中风哦，那个心在变了，是吧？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所以一念一切色跟心，那么呢，这下面前面是总说，下面就别说依正依报。依报就是什么？中华民国啊，台湾哦，这个台中啊，这南普陀哦，这个同山道友哦，学院大楼，这些都是依报，是吧？那么什么是正报？你那个脊椎会痛的身体就是正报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啊，这就是我们的正报。哎呀，正报都是我们的色心啊，来。依报也是。那么接下来色心还有产生什么？产生染净诸法，心有染净啊，身口也有染净，对不对？所以身口意皆有染法跟净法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是不是？是吗？一定这样，对不对？那么这样子呢，这个
染净诸法呀，这些通通啊，总为什么？因缘所生法，那就是我今日一直分析的，有无？我这肉啦，什么骨头啦、肝啦、筋啦，这种夹斗阵啊，互相用的血管里啊，你流通的呢，是不是？这不是讲伊家己说，就是你呢。你爱啊，我的心肝，你是爱伊的心脏好，我挂只心脏给你。你敢要爱？我爱爱啊！你着挂伊的肝、甲筋、大肠、小肠拢爱爱才会使。歹势啊，小肠内底有，啊大肠内底有屎，你嘛都爱爱。啊，膀胱内底有尿，你嘛都爱爱。你着爱安尼才拢爱着，是不是安尼啊？结果伊放出来，你就无爱啊！你看我有够颠倒，你甲看下，对不？每天抱着他，就是抱着尿壶、大便桶，在那抱着睡，但是你却觉得怎么样？哦、好香哦！啊，可以再靠近一点看他，是不是、啊、晶莹剔透？是不是啊？都是被骗的，对吧？啊，所以这是颠倒见嘛。所以你应该知道，总一切因缘法都是因缘生，都是组合体。心也是，我已经解释过了，对不对？赞哦！所以什么样？本性是空而怎么样？不实，所以脊椎痛也是空不实的。太痛了，听下叫咩害你？个空不实，听下叫咩弄病啊？个空不实啊！有影就对，这袂使甲笑，我家己不去想就有我知影。哦，这是我真艰苦。人生没有趣，你看你们辅导长最近生感冒、哦、他天天就在喊人生很苦，卡萨隆维基巴隆维嗨啊，就是这样，对不对？所以有病就是很难受啊。那么那但是还是要观，平常还是要观啊，观他怎么样？究竟无自体，所以听你都一样，听你去脊椎，那个脊椎不是真实的呀、啊，没信吗？你这一定不是真实的，对吧？啊，脊椎是一块骨夹起来啊，是不是安尼？迄若骨换掉嘛，是搁别人个，是不是？所以说，究竟无自体。那么无自体谁在痛？能痛的是谁？本容？那没有啊，本容在哪里？没有本也没有容啊，是不是？那我的心，我的心变动不居的，痛前一念后念就不生了、啊，后念生后后念也不生了、啊。胃痛之前有我痛的感觉，有我本容在痛吗？已痛之后还有本容在痛吗？前后不可得。啊，讲人较简单呐，家己听着你就知啦，啊，是不是安尼？所以讲，你袂使叫本容修自性，空性不死，你要自己修，懂吗？我嘛是自己修啊，我嘛唔敢叫人修啊，这个太难了，啊，空观留给你。啊，烦恼留给我，是吧？开玩笑，我们也要自己修空观啊。那就无自体，空理即然呢、啊，不生不灭，此理明真。这种空性之理是即然的，它不生一法，也不灭一法。既然无生，何必有灭呢？是吧？所以不生不灭，此理为真。为什么叫真谛？这种真理。对凡夫来讲才是真正的真谛，所以叫做真谛。所以你一定觉得奇怪，为什么不叫空谛就叫真谛呢？因为这种真理对凡夫而言才是最后的真实，他执着有嘛，所以特别提说他是真谛。这也是借用声闻法来讲真谛，声闻法中有真实的观法，那么这见这是此理为真，名为真谛。那么接着呢，解释熟地他怎么解释？来，我们念一下：一切如来因缘所生，纯是假有，实假有，障碍适用，不为适用。一切诸法因缘所生，纯为什么？既然纯为所生，那就是性空不实嘛。性空不实，可是如幻的存在的世间，所以纯是假有的，不是真有的。不过这个假有暂时为事所用，有世间用嘛？你看这个杯子可以装水嘛？啊，麦克风可以什么？可以录音嘛？是吧？那么 speaker 可以扩音嘛？这都是暂为事用，这不是真实啊！哪一天它就要坏，信不信？那么这样子的话，它就熟地，
是熟地，世俗的真理是这样，它有世俗的假用在，世俗的假用在。那么接着呢，这个熟地，所以说假名一名，就为什么叫熟呢？有世俗的作用，谓之熟地。好，接下来中地有什么解释？空理，来念一下。空理即然缘起之用，缘起诸法即是真理，假有之路，假若明真理，不一不异，不即二变，是为中道。你看，这个是叫修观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应该这样理解。空理是即然的，即然，所以是最后的真理，真理才是即然，所以即然是真谛。可是呢，它却不排拒什么呢？排拒你世间万法缘起的用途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讲车，车是假的对吧？怪的，但是你甲拎啊倒倒顶，甲引擎接落去，吼、哦，啊，甲迄个拍电机啊接落去，皮带甲砍起哩，顶甲接落去，啊，厝挂甲砍了，嗯，啊，才变一台车，义务啊。会开会撞，对吧？所以缘起的，但是它会动啊，它可以载运你啊。有道理无？有道理无？你讲肉是假，但是甲你尖过会疼了，啊？是不是安尼啊？哦，啊坐久过会艰苦了，你闪到艰苦到要害了。比如讲啊，你有缘起之用啊。你问他说他是谁，问不出个所以然。他还真的扰乱了什么？扰乱了一个好像你的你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是不是这样？明明知道本容是假的，但坐到是艰苦到要害，都要用半拍，没办法，他疼，你要原谅他，是不是这样？这没办法，他现在半拍的你没看，没办法，他真艰苦，你不要笑，他真艰苦，我知道，对吧？是不是这样？这东西就是不爱缘起之法嘛，所以缘起的诸法纯是中理中的假有之物，虽然是假有之物啊，可是它却有如幻的缘起性的作用，所以假有物嘛，却有真理不一不二。啊，不一不二，所以假用与真理是不用不一不二，不是假物，应该是假用。假用与真理不一不二，这样解会更好。假用与真理呢又不一，真理是空性理，假用是由空性当中缘起有作用，所以假用，这个不一不二。那么不一不二，那不一不是同一个。所以就两个就分开了，可是也不是两个、啊、糟糕，又要合在一起，所以说空说假皆不可得，双遮双照，是吧？即是为中道，名为中地，中道就给一个名称，就境界来说、它有个真理叫做中地。好，那么那个真谛、熟谛、中谛三谛，有什么作用呢？有什么作用？还在解释三谛哦。三谛有意义、有作用、有功能，啊，有那功能。那我们来看看什么功能？真谛怎么样？来念一下：真谛泯一切法，空如本真，明了成见思惑，如空缘起无自性，假色名曰空。好，空地就真地啊，真地能够泯一切法，能够把一切世间照见它什么诸法性空嘛，啊，我说即是空嘛，所以不可执着嘛，所以我们修行一定要先修这个吧，是吧？一定要先把握这个嘛，所以就是空如来藏。为什么叫如来藏呢？这是暗含的一个性具的道理在里头，啊，叫做如来藏。如来藏不可得，不是事先存在的，也不是升起万法的，都不是。但是它具足一切万法，它不是升起万法。升起万法，一般人把如来藏解释成升起万法，还记不记得？
啊，有些大德长老写书著书立说，他就认为如来藏升起一切万法，如来藏不能升起一切万法，如来藏去除一切万法，他不用生，有生就有灭，有生就有先后，我先有，那我才生你，但我生你的我在前，被我生的在后，他不是这样，他不是这样，所以说这是什么？当下具足叫性具，性中理性中本具，所以叫空如来藏。这如来藏是去除于这一切，可这一切可是从空的角度现前来观察。那么呢？但是我们众生迷而成见思惑，阻恼了这个当下如来藏当下的空寂，可怜，见解迷惑，思想也迷惑啊。那么呢？惑阻空寂呀、啊，啊，这惑阻空寂是怎么样呢？缘起无自性，可是。真谛啊，它缘起又是无寂性的。虽然阻扰的这个空寂啊，可是它缘起无自性啊，缘起无自性说不可得，但是不可得呢，怎么样？假色思明，假思色明，曰空，是什么？无自性，一切法不可得。也有说我们假名叫做空，空不是空荡无有，是缘起无自性，它能空一切法，把一切法都看空了，有这功能。哎，你有啊？无啊？有啊？无啊？无啊？歹，回答要吃紧。好，接着第二个功能是熟地的功能，立一切法，哇，又立一切法。前面空一切，泯一切法，现在立一切法。将一切法的作用让它立出来，这就不空如来藏。其实如来藏不讲空，也不讲不空，也不讲不空空不空，都不讲。但是呢，从如来藏的不空的角度说，它有一个不空的角内涵。那怎么说呢？迷而成尘沙了。但是立一切法之后呢，这个立一切法，但是这一切法如果你迷就成尘沙惑。那藏化道，现在我把这个尘沙惑给破除掉，我们用不空如来藏来认知，性具中中具足一切功德，这些功德为什么来的？为什么能具足一切？为什么成就一切？因为我们的心一直纠葛，说我们要计算，要计算的快一点，计算快一点，就弄出一个电脑出来了。我要电脑小一点，都弄出一个 PC 出来了。我要让电脑算这个算那个算那个，就弄出了什么电脑的什么、哦、各种软体出来了。这都是你的心一直变现的。那你说没有啊？那就既然变现的话，那个电脑是被我创造的那个塑胶啊什么什么，那都是你的心就变现，哪有什么塑胶不塑胶？你找了一个东西来，你做成塑胶外壳；你找了一个什么东西来，叫做半导体，说它会那样，它会这样，那都是你心所看到的作用。这都是你心所看到的，你一一不了解它的真实性，所以你就成了尘沙惑。尘沙就很多，如尘若沙，如尘似尘若沙那么多。那么这种疑惑呢，对于在世间的一切相貌呢，立一切法，那一切法当中你都疑惑，所以就产生了尘沙惑。那么藏化的，那么呢，这一切相貌呢，一切众生的相貌你就不知道。你都不知道，你就障碍你对他们的度化。这个不是说你不了解空性意，你了解空性意，可是你不了解缘起的作用性。所以你修行修得很好哦，可是你不会打电脑。你修行修得很好哦，修行修得很好哦，可是别的众生在抓狂的时候，你怎么样？你看不到，你也不晓得怎么度化他，不晓得怎么度化。你也有同学在抓狂，你看你怎么度？渡不来，尘沙惑渡不来，所以藏有藏化道，所以尘沙藏化道。那么见思藏解脱，那么无明藏成佛，是这样子。那么呢，先功用讲到这里啊，我们下一次的继续讲啊，这个中地的中道义它的功用是什么？它能够统一切法，空不空如来藏啊。向下文长，复以来日。
众生无边誓愿度，烦恼无尽誓愿断，法门无量誓愿学，佛道无上誓愿成，志归佛，当愿众生体解大道，发无上心，志归依法，当愿众生深入经藏，智慧如海，志归依身，当愿众生同理大众，一切无碍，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南无阿弥陀佛。南无阿弥陀佛。南无阿弥陀佛。